格力乔，求求你，就让我进去见见我的孩子贝小黑吧。我已经很久没见过他了，这一次我是特意回来看孩子的。贝利亚，你糊涂了吗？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要是被里面的孩子们看到了，会被吓哭的。你赶紧离开这里吧。格力乔，你太过分了！我变成现在这样是为了保护大家导致的，你们怎么能嫌弃我呢？贝利亚，不是我说你，你以前本来就是黑暗军团的老大，现在突然变成了奥特消防员，结果大家都不喜欢你，你连一点光和能量都没有，根本就没有人信任你，大家都害怕你讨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不会让你进去的，赶紧走吧，别逼我动手。再给我个机会吧，我唱一首《奥特之歌》，大家肯定会支持我的。快滚吧，你唱的太难听了，没人会支持喜欢一个黑暗奥特曼的，不要白费力气了。为什么要这样对我呀？我真的是一个好人，为什么你们就不信任我呢？快滚吧，赶紧走离开这里，离孩子们远一点，不准过来。为什么会这样啊？大家怎么会这么讨厌我嫌弃我呢？我真的已经改邪归正了。由于昨天的火场救援，我才会耗尽能量失去了光，为什么没人愿意帮助我？难道做个好人就这么难吗？我好难受呀！被赶走的贝利亚伤心无助地走在光之国的小镇上，他不知道该去哪里，一个人漫无目的地走来走去，结果来到了海边，突然听到了呼救声，于是他立刻跑了过去。卡米拉，这是怎么了？你刚才在呼叫救援吗？出什么事了呀？贝利亚，你赶紧去帮忙呀！小迪迦不小心被海浪卷走了，他现在很危险，我不会游泳，该怎么办呀？卡米拉，你先不要着急，我曾经是奥特消防员，虽然大家不喜欢我，但是救人是我的责任，你等我吧。贝利亚义无反顾，就往海里游了过去。我希望你被爱着，我希望你要快乐，我希望我的双手可以为你挡着风。好不容易来到小迪迦身边后，将他背起来往岸边游去了。我知道人会变老，所以那一句爱你一定要大声地说。在他的不懈努力下，小迪迦终于获救了。好了，没事了。小迪迦，你以后可千万别再靠近海边了，真的很危险的。谢谢你啊，贝利亚大哥，你太勇敢了，多谢你救了我的孩子。贝利亚叔叔，谢谢你，如果不是你及时出现的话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你是我的救命恩人。没事的，只要大家安全就好了，这是我的职责和义务。看到你没事就好了。哎呦，我的头好晕呀！贝利亚，你怎么了呀？为什么你的能量全都没有了呢？这下可麻烦了。你坚持住呀，我现在就打电话给医生，喂奥夫医生，请你赶紧来海滩帮忙。贝利亚晕倒了，需要救援。没一会儿，救护车赶到了现场。奥夫医生下车检查后，立刻把晕倒的贝利亚抬起来放在车上，然后就往医院赶去了。当车子路过学校的时候，卡米拉也下车去了。哎呀，格力乔，你在这里太好了！你有办法可以帮助贝利亚找回失去的光和能量吗？卡米拉，你为什么要帮助贝利亚啊？他怎么了？刚才救护车上拉的就是他吗？我刚把他给赶走。哎呦，刚才我在海边和小迪迦一起玩，结果海浪过来把小迪迦卷走了。是贝利亚及时赶到，不顾危险将孩子救了起来。可是他也因为耗尽能量晕倒了。他真的是个大英雄。什么？贝利亚救了小迪迦？他真的是奥特消防员吗？糟糕了，是我错怪了他，还把他赶走了。这下该怎么办啊？我犯了大错了。迪迦爸爸，不好了！奥特消防队的队员们全都有危险，需要你去支援，请你赶紧出来呀！爸爸，你在家吗？咦，卡米拉妈妈，怎么是你呀？爸爸去哪了？我找他有急事。小迪迦，你这么着急干什么？没看到我在打扫危险吗？有啥事慢慢说。哎呀，妈妈，这件事10万火急，不能再等了，我需要立刻找到迪迦爸爸才行。游乐场外面有车辆施工发生火灾，赛罗叔叔他们去救援的时候不小心受伤了，现在大家都等着爸爸去帮忙，可是爸爸电话打不通，到处都找不到他的人。我的天哪，怎么会这样啊？赛罗大哥，他们平常工作都很小心的，你的爸爸今天和他的朋友一大早就出去海边钓鱼了，电话也没带，现在找他帮忙的话估计是来不及了。这样吧，我现在赶过去帮忙，肯定有办法的。卡米拉交代完后，立刻跑到楼下，开着消防车就出发。消防车来啦，大家请让开，它跑得快。哇呜哇呜，消防车灭火，不怕不退缩，任务交给我。
尔来到了事故现场，看着熊熊燃烧的大火，消防车立刻赶过去进行灭火救援。哇哦，云梯向上，升啊升啊，慢慢下滑，不要害怕，救援成功。 5分钟之后，大火被扑灭了。卡米拉也下车去查看。哎呦喂，挖掘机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了呀？幸好周围的游乐设施没被引燃。赛罗大哥，你们没事吧？我知道消息，第一时间就赶过来了。你们怎么这么不小心呀？卡米拉，多谢你能及时赶过来帮助我们。刚才的意外发生的太过突然了，大家都还没反应过来就被大火烧伤了。为什么迪迦没来啊？赛罗队长，你们坚持住，不会有事的。我会把你们失去的能量找回来的。迪迦出门钓鱼，我情急之下就自己赶来了。大家放心，我一定会让大家恢复正常的。我现在就开消防。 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。爱你来自于蛮荒，一生不借谁的光，你将造你的城邦，在废墟之上去吧，去啊，以最卑微的梦战马。爱你孤身走暗巷。